各位欢迎收看这节新闻，我是郑希年。下个月6号起，港澳自由行内地城市新增西安以及青岛，令到总数增加至51个。行政长官李家超说，显示国家主席习近平对香港关心以及支持，希望将来加入更多城市，但是要按部就班。内地春节黄金周8日假期，有超过125万人次内地旅客来香港，振兴本地旅游业再有好消息。国家出入境管理局公布，下个月6号开始开放陕西西安、山东青岛户籍居民申请个人游签注去香港、澳门，到时候可以在当地出入境管理人工窗口等提交申请，分3个月或者1年的有效期，期内可以来香港1次或者2次，每次最长逗留7日。行政长官李家超感谢中央的积极回应，说新增的2个自由行城市分别都有过千万人口，其中西安去年的本地生产总值即是 GDP 有大约12000亿元人民币，青岛就更加高，有大约15800亿元人民币，两者去年的 GDP 增长都超过5%，代表他们的市民呢都是一些高收入高消费的消费群来的。咁所以對於香港喺高增值過夜旅客方面咧，係特別有幫助嘅。我所以係非常之開心有呢個好消息，我亦都係好歡迎西安同埋青島嘅市民咧嚟到香港旅遊。不過之前政府同內地商討範圍包括恢復1000多行，暫時未見進展。我哋當然希望在這方面的不斷新措施會陸續有的，但我們都希望是按部就班。我們同時香港就是增加緊我們在不同方面的一些容量的，包括我們的酒店和旅館在過去幾年已經增加了大約是6%左右，我們現在總共是起碼有10萬個。批發及零售界立法會議員邵家輝相信，今次進展有助帶動經濟。對於我們香港的經濟動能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我們零售、旅遊、飲食，其實各行各業都會幫助到。新波說會帶多幾多成的生意的話，那我們都在這裡觀望一下。不過他認為要同時調高赴港內地旅客現時每人5000元的免稅額，跟海南省的做法看齊，即是每人每年10萬元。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有青島以及西安的旅行社都歡迎放寬赴港自由行簽注，認為可以增加生意額，但亦都有業界人士說本港吸引力不及以前。以往青岛和西安市民如果想来香港旅行，感受东方之珠的魅力，要参加旅行团拿团签来香港，日后可以申请个人游，有当地市民说更加方便，下个月就会来香港旅游买东西。家里老人的这个药品补品，还有一些这个就是孩子的一些就是药品和补品，所以说之前的额度比较少，而且那个团签的限制比较多嘛，次数的限制比较多，所以我觉得如果自由行的话还比较方便。目前青岛有直航机去香港，每日1至2班。有当地旅行社话，每个月大约有25到40个旅行团嚟香港，平均玩3晚，主要去西九文化区、迪士尼乐园等等。但就形容香港吸引力唔够之前。现在对于香港，吸引游客的比较多的呢是什么？就是，没有去过香港的。最近这一年，很多游客反馈到，就是去香港买的一些东西呢，虽然有些物美价廉的，但是有些东西的话跟内地对比来说也没有太大吸引力。而同样有直航机来香港的西安，有当地旅行社就预计生意额会升1倍。开通这个自由行的话，那么他其实随时想去都可以去，比如说周末呀、小长假呀这些，他就很容易的就是可以开展比较这个个性化的一些这个旅游活动。除了开放更多自由行城市，本港旅游业界希望可以比深圳之外，大湾区其余8个内地城市的居民可以一周一行。即系可能我哋会贪心啲，我哋觉得两样都需要嘅咁样。咁即系嗱，因为头先都讲过啦，即系呢啲城市，即系2、3线嘅城市嚟香港嘅旅客咧，就佢过夜嘅机会会大好多嘅，即系亦都会留港嘅时间会长啲。循序渐进，稳妥地去扩展咧，呢个反而最好嘅。所以我都系倾向，譬如你话大湾区9个城市，会唔会先开一个一周一行？
他認為開放更多自由行城市有助兩地加強文化交流。每次記者劉俊玉報道。被列為今年盛事經濟活動之一的國際時裝品牌 Dior 香港男裝時裝展原定在下個月舉行，政府說收到通知將會延期。去年另一個品牌在尖沙咀星光大道舉行的時裝展吸引了不少人參加以及關注。根據政府早前的資料，另一個時裝品牌 Dior 香港男裝時裝展原定在下個月23日舉行，據悉會在啟德郵輪碼頭進行，但政府最新確認將會延期，未有交代原因，強調大型活動延期時有發生。資料顯示，這次的時裝展不涉及文化藝術盛事基金資助。有23年歷史的新星旅遊結業，消委會說暫時未收到投訴。旅行社設在尖沙咀金巴利道的辦公室未有開門，在門外貼出結業告示，說由於三年疫情以及欺詐網站嚴重影響旅遊業收入以及營運，即日起結束營業。受影響的旅客可以致電旅遊業監管局求助。新星旅遊網站顯示，旅行社主要做短途旅遊路線，目的地包括澳門、珠海、東南亞等等。外長王毅在北京會晤德國總理外事顧問普雷特納，討論中德關係以及中東局勢。王毅說，中德兩國要堅持求同存異，聚焦合作，推動中歐關係健康穩定發展。普雷特納就說，德方高度重視發展對華關係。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員兼外長王毅在北京會見德國總理外事顧問普雷特納。王毅說，今年是中德建立全方位戰略夥伴關係十週年，在當前形勢下穩定好、發展好中德關係，不單止將會為兩國和兩國人民帶來更多的福祉，亦都將會為世界注入更多穩定性，提供更多確定性。王毅又說，中方願意和德方進一步加強溝通，鞏固戰略互信，深化合作，推動雙邊關係穩定發展。他強調，兩國的發展對彼此是機遇而不是挑戰，雙方要堅持正確認知，從長遠和戰略角度看待和發展雙邊關係，堅持互利共贏，繼續以開放姿態、理性精神、市場原則推進務實合作，促進全球經濟持續復甦。王毅說，堅持團結協作，反對陣營對抗，摒棄保護主義，不會以借去風險搞去中國化，推動中歐關係健康穩定發展。普雷特納就說，德方高度重視發展對華關係，樂見中國在國際上發揮更重要的作用。他說，德方希望和中方加強戰略對話，進一步擴大各領域合作，為應對氣候變化、促進世界和平和發展作出新的貢獻，實現互利共贏。德新社就說，普雷特納和王毅談到俄烏戰事、紅海和朝鮮半島局勢。無線電視記者朱少麟報道。二十國集團外長會議閉幕，東道主巴西說，與會代表幾乎一致支持兩國方案解決以巴問題。为期两日的二十国集团外长会议星期四在巴西里约热内卢闭幕。巴西外长维埃拉说，多国对以色列以及巴勒斯坦武装组织哈马斯的战事蔓延去到邻国的风险感到担忧。与会代表几乎一致支持两国方案，认为是解决双方冲突的唯一可能方案。部分代表呼吁停线休息一阵，转头回来有其他消息。翻嚟新聞時間，呢節先睇睇啲財經消息。美股三大指數做好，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同標準普爾500指數再創新高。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報39,199點，升130點；標準普爾500指數報5,085點，跌1點。NVIDIA 股價早段曾經升穿820美元嘅關口，再創紀錄。市值亦都突破20,000億美元，纳斯达克指数升上16,100點嘅水平，逼近16,212點嘅历史高位。跟住我哋转睇埋欧洲股市嘅表现，英国富时100指数升22點，法国 CAC 指数升49點，德国 DAX 指数升35點。
美国晶片制造商 NVIDIA 股价再创新高，市值突破$20,000,000,000。NVIDIA 上季純利大升超過7倍，股價持續做好。星期五早段曾經升至$820的水平，再創紀錄，市值突破$200,000,000,000，逼近全球第三大市值企業沙特亞美。NVIDIA 市值由$10,000,000,000去到$20,000,000,000，只係用了8個月的時間創出紀錄。市值第一和第二大的微軟和蘋果公司，市值由$10,000,000,000去到$20,000,000,000，都用了大約2年的時間。其他消息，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說，財政預算案諮詢期絕大部分意見都認為不應該再推擴大幅度紓困措施。有學者就說應該等待庫房充裕的時候再派糖，但是有基層組織不認同。財政預算案下星期公布，市民又想收到幾大粒糖呢？個個都希望㗎啦，雖然幫唔到啲乜嘢，但係係咯，少少都希望有咯。唔夠錢都冇用㗎，赤字咁犀利，低下層啦，幫啲唔好幫啲高尚嗰啲啊。你應該要投放點樣去吸引啲外資啊嘛，就係你金融唔掂，你搞呢啲都冇用㗎啫。俗稱派糖嘅一次性紓困措施，近年較常有嘅，包括寬減稅項、差餉、公屋免租、綜援、生果金出雙糧等等，亦都曾經派過現金消費券。但係派糖嘅花費曾經單次突破1,000億，舊年減甜回落至500多億。財政司司長陳茂波曾經話，諮詢期間絕大部分意見話唔需要再大幅派糖，因為經濟有正增長，亦都要顧及政府財政。不是話咁必要性嘅，甚至係錦上添花性嗰啲咧，係咪可以考慮喺財政資源緊缺嗰陣時咧，就係做少啲，兩害取其輕嘅啫。如果你係繼續要做嘅話咧，咁政府財政進一步為轉為，咁最後尾有人埋單噶嘛？咁究竟係加費啊、加税啊，定係其他嘢咧？差餉咧，最主要係政府一個主要嘅收入。咁因為如果係財政有盈餘嗰陣時咧，咁係同市民共享咧，咁又收少啲差餉咧就可以了解。咁但係喺政府嘅財政唔係咁充裕嘅情況之下咧，咁嗰個差餉咧係市民嘅基本要係負擔嘅一個所謂嘅社會嘅責任咯。有協助基層嘅組織就認為，對部分環境困難嘅家庭，糖細粒啲都比唔派好。食物咧係貴嘅。咁同埋租都係啦，疫情之後啲業主有啲又開始加翻租。如果你真係計過真係咁緊嘅，咁啊大家共度時間嘅，係咪所有人都共度時間啫？有陣時佢唔係噶嘛，政府即係可能你高官你又繼續會有好高薪，跟住你好多啲錢又會花落去一啲即係其他階層嘅。咁呢個其實大家要去睇係真係我哋係咪去到嗰個地步咯？係。施麗珊建議派要派得精準，可以改為針對咁向合資格嘅基層一筆過發放生活津貼。無線電視記者翟鉅文報導。政府委任郭明為創新及科技工業專員，下個禮拜一履新，將會領導同日新成立嘅新型工業發展辦公室，推動新型工業化。郭明係機械與自動化工程學博士，畢業於中文大學。2004年加入生产力促进局，曾经担任创新科技与产业发展委员会委员、科大同成大客座教授。创新科技及工业局局长孙东话：，郭明喺本港创科界拥有多年嘅经验，将会按照香港创新科技发展蓝图，重点发展生命健康科技、人工智能与数据科学等产业。政府正就新田科技城的環評報告諮詢公眾，去到下個月初，當局承認在報告中錯認兩種鳥類。觀鳥會日前說發現報告錯認3種鳥類，包括長子賓律、林律等等。環保署說經過向土木工程拓展署跟進，確認了這2種鳥是錯配了相，對方已經提交修正附件。至於另一種說被指錯認的鳳頭鷹，當局話確認係冇錯，署方已經要求土託署1個禮拜內交報告解釋原因，強調環評報告入邊生態基線調查中所記錄嘅152種鳥類，涵蓋觀鳥會發現有錯嘅鳥類。又話根據技術備忘錄，若果修訂唔影響環評報告嘅整體結論，無需重新提交。翻查資料，新田落馬洲發展嘅勘察研究包括環評，需要近8億元。南韓醫學界工潮未有解決跡象，
外界擔心可能擴大至專科醫生。政府將保健醫療災難預警提升至最高級別。南韓醫療界連續第四日採取集體行動，抗議政府擴大招收醫科生計劃。保健福祉部統計全國參與行動的醫生的時候，以缺乏數據為由，排除其中6間醫院。至於其餘94間主要醫院，截至星期四晚有8897個實習和住院醫生遞交辭職信，佔總人數大約79%，當中超過7800人已經離開工作崗位。受到工潮影響，主要醫院的手術取消率介乎3%至5%。當局再收到57宗投訴，大部分涉及手術或者住院延誤。有院長警告，如果情況持續，下個月會出現醫療大混亂。總理韓德珠宣布，由星期五朝早8時開始，將保健醫療災難預警提升至到最高的嚴重級別。同時組建以總理為首的中央災難安全對策本部，啟動跨部門應對體系，所有公共醫療機構將會最大限度延長工作日的門診服務時間，並擴大週末和節假日的診療工作，即日起所有醫院提供遠程診療服務。政府亦都將會在下個月初在4個地區額外開設應急狀況室，負責危重症患者運送和轉院，又承諾資助醫院聘請更多的臨時雇員，並將放寬雇用醫療人員的規章，填補因為集體行動出現的空缺。隨住辭職的實習和住院醫生持續增加，外界擔心專科主任醫生都會加入行動。南韓醫生協會計劃星期日再發起大規模集會，又宣布提前一個禮拜在下個月3日舉行全國醫生總動員大會。政府就警告，一旦工潮導致病人喪生，警方將會介入調查，甚至拘捕涉事醫生。無線電視記者何英橋報導。美國一間私營航天公司的月球著陸器成功登陸月球，是美國相隔超過半個世紀重返月球，亦都係首次有私營企業航天器登陸月球。由美國私人公司直覺機器研發的奧德修斯月球著陸器，在本港時間朝早7:23左右成功在月球表面著陸。但之後的一段時間入面，這個著陸器的通訊信號一度出現故障，地面控制中心無法獲得著陸器的確切情況和準確位置。大約10分鐘之後，控制中心接收到奧德修斯傳送回來的信號。奧德修斯月球著陸器上個星期由 SpaceX 的獵鷹9號火箭搭載升空，今次成功登月，標誌著美國相隔超過半個世紀重返月球，亦都是第一次有私營企業航天器登陸月球。奧德修斯搭載了美國太空總署的多種科學儀器，太空總署介紹這些儀器有助為未來送太空人登月做準備，並說今次登月任務包括研究月球環境以及著陸器著陸技術、通訊和導航能力等等。美國太空總署在2019年宣布阿提密斯登月計劃，其中阿提密斯3號是計劃在2026年底送太空人到月球南極登陸，而奧德修斯月球登陸器就是美國太空總署月球商業運載服務計劃的一部分。這個計劃旨在委託相關承包商以更低成本的方法將科學實驗設備和貨品運送到月球表面，為阿提密斯登月計劃做準備。無線電視記者譚偉欣報導。各位欢迎收看这节新闻，我是郑希年。港澳办主任夏宝龙继续在香港考察，先后同部分立法会议员以及商界代表会面。行政长官李家超说，考察团满意整体香港状况，亦都积极聆听港府在经济发展方面的诉求。港澳办主任夏宝龙来香港考察第二日，先到特首办。消息说他同行政会议成员共进早餐，之後會見部分立法會議員，包括主席梁君彥和25個委員會的正副主席。近2小時的會面，有議員說就多個議題交換意見。
香港的經濟發展、融入大灣區、愛國主義教育、北部都會區、23條立法等等，咁咧就總體咧就係都係議員們咧都係同夏主席咧有一個表達意見嘅機會。咁夏主席最後咧亦都再次重申咧中央對香港嘅支持同埋關懷，咁亦都咧係充滿信心對香港未來嘅發展。夏寶龍下晝去到中環國際調解院籌備辦公室，由律政司司長林定國介紹籌備嘅工作，逗留大概一個鐘之後離開。他之後再到政府總部和商界代表會面和晚宴，出席的包括新鴻基地產主席郭炳聯和合和實業主席胡應湘等等，去到夜晚近八點才結束。見到與會的還有信和集團副主席黃永光、富衛集團主席李澤楷、恆基兆業地產集團主席李家傑和蘭桂坊集團主席盛志文等等。行政長官李家超說，夏寶龍抵港的時候轉達國家主席習近平對香港市民的問候和關心，又說考察團滿意整體的香港狀況和特區政府的管治方向，也都積極聆聽港府在經濟發展方面有什麼訴求。 There is a very strong common will that we should lay out our priority requests and also we should also spell out some of the details of the requestI have strong confidence to believe that this strong will look at our proposals very seriously and try to work out practical solutions for the benefit of Hong Kong. 李家超又說，港澳辦非常重視今次的考察，五個副主任裏面有三個，連埋五個局長隨團來香港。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國務院任命外交部原部長助理龍庸為港澳辦副主任。港澳辦主任夏寶龍來港考察七日，龍庸亦都有隨行參觀機場、到政府總部座談等等。56歲的龍庸畢業於北京大學技術物理系原子核物理學專業，擁有國際商務司資格，早年在家鄉廣西任職，歷任防城市港市市委副書記、貴港市市長等等。2020年進入外交系統，獲任命為駐巴基斯坦大使，去年1月出任外交部部長助理。基本法第23條立法諮詢還有幾日就結束，立法會內會通過成立小組委員會研究立法。立法會主席梁君彥說，立法有助本港經濟發展。立法會舉行新春午宴，行政長官李家超和多個司局長參與。主席梁君彦致辭的時候提及《基本法》第23條立法。我不知道為什麼最近我們的議員一聽見23呢就會很興奮，那就是拼命是為香港打拼經濟和民生謀發展。那我呢就是很相信呢23呢就一定是我們今年香港的 lucky number、那呢就這個呢就一定令到我們呢今年的經濟迅速發展，市民安居樂業。23條立法諮詢下星期三就完結，立法會建制派班上廖長江在內務委員會提出成立小組委員會研究立法相關事宜，當條例草案首讀之後不用再經內會再考慮，小組委員會會立即轉為法案委員會運作。我們有過往處理區議會條例的經驗，我們發覺到呢是這樣的做法呢是非常之有效率，而且咧係能夠應對而家我哋面對嘅呢一個工作嘅緊迫性。內會全票通過建議。無線電視記者翟瑞文報導。立法會財委會喺不作討論下，幾分鐘內通過第二批簡約公屋項目撥款，涉及超過98億。有議員話仍然有唔少問題未解決。請贊成呢個建議嘅委員舉手。
当局就第二批简约公屋寻求超过98亿拨款，财委会按公务小组的建议，在不作进一步讨论之下，以不记名方式直接表决，最终在没有反对之下获得通过。支持拨款的立法会议员田北辰说，他就小榄落安排项目的飞机噪音范围、交通流量等一直提出不少疑问，但是当局在临表决前两日先向他提供相关数据，认为财委会未有充分讨论。官员很有趣，你逼得他越紧，他的数字越精准，你很宽容地放他，他就一句说话，你信我啦，到时可以的啦。那我们是不是审议政府不应该纯粹就是基于我信不信他呢？是不是怎样有些数字交出来呢？是应该第日财委会呢多些去讨论一些有未解决未答到的问题，整个财委会设计出来都是给这件事嘛。但有议员认为应该尽快通过拨款以解决基层急切住屋所需，有需要的时候会再向政府跟进。就算他花多少钱我都是会支持的，原因是我们认同简约公屋，现在我们是用钱去买时间，而我看到现在房屋局也不是铁板一块关上道门不理的，即其实一路都还有听意见，或者甚至一路提出了一些即要解决可能交通接驳、社区设施可能会有一些忧虑的问题。第二批简约公屋一共有9个项目，包括马鞍山恒光街、柴湾常安街等，另外会改装5间位于观塘和九龙湾等空置或者即将空置的校舍，涉及一共13000个单位。当局早前提交立法会文件说，参考第一批项目的投标价钱之后，可以调低第二批工程的拨款近17亿。无线电视记者陈楚康报道。内地推出多项活动促进消费，其中横跨农历新年的全国网上年货节，一个月内零售金额高达1.2万亿元人民币。农历新年，不少人都会按传统添置新衣物和家居用品。商务部亦都趁这个传统消费旺季，推出为期一个月的全国网上年货节，年初八结束。商务部最新公布，活动期间电商平台相关的监测数据显示，全国网络零售额约12000亿人民币，对比去年每日平均增长近9%。家电类产品方面，节能中央冷气较受欢迎，销售额按年上升2.6倍，具有中国元素的服饰亦是今次活动主角之一。唐装和国潮首饰销售额按年增长2倍以上。商务部话睇好首季度消费市场将呈现平稳增长趋势，又话会同步做好各项促进消费政策措施，推动消费持续扩大，打造季季有亮点、全年不停歇的网络促销矩阵，更好地满足广大消费者的期待。商务部早前公布将2024年定为消费促进年，一年内举办12场重点活动。无线电视记者叶子华报道。广州南沙叻心沙大桥星期四遭到货船撞断部分桥面，造成5死3伤，3名岛居民进出受到影响，当局加设临时应急码头。由驻广州记者邓洁莹报道。三文岛上临时码头下午投入使用，当局安排渡轮接载居民来往对面万顷沙镇。三文岛位处珠江口中环交错水道，叻心沙大桥原本是9000多个居民出入以及物资进出的命脉，大桥撞断后，这两日都有居民带同行李离开。但岛上农民就要守住农作物，担心未能够及时运出岛售卖，预计每亩损失大约10000元人民币。请人的人工又贵啊，田租又贵啊，总之成本乜嘢都贵咗嘛，所以你推唔到出去就血本无归噶啦。因为呢啲咧，番茄啊嗰啲就系季节性嘅农产品，最主要咧就系话希望有关部门啊或者系乜嘢可以喺呢几日嘅时间咧就疏通翻嗰个运输嗰个通行，就搶收埋呢個零兩個月嘅番茄，我哋農民咧就比較心安啲啦。出唔到去，我今年種落嚟幾個月嘅收成就係睇呢一批嘅果，如果呢批果出唔到去，我就冇飯開。一日兩日咁，你就係只係通人，
跟住其他啲通唔到啊，你冇冇泛開噶喎。臨時碼頭暫時只係提供載人嘅渡船，相關部門話之後會再加建設施，俾汽車、電單車等上船，方便居民。至於供水入島的管道亦都被撞斷，相關部門就將水車駛到附近一條未開通的高速公路上面，經臨時水管泵水到島上，物資就以吊運方式運到島上，落貨後再吊走。有居民說供水問題基本解決，每人可以到應急供水車攞水。有居民索性揸三輪車一次過運多桶水回家。而島上學校亦都要應變，因為老師全部都在外邊入嚟上課嘅。而家學校嗰度得幾個老師喺度，所以佢都轉為嗰啲線上教學。而叻心沙大橋橋等被貨船撞擊後，部分嚴重傾斜，交通運輸部話需要進一步拆除。無線電視駐廣州記者鄧傑瑩報道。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有其他消息。翻嚟新闻时间，市民今日元宵节坐港铁半价，市民凭八达通乘搭港铁、轻铁以及港铁巴士，或者以二维码乘搭港铁重铁网络，包括来往罗湖及落马洲的车程，可以享有半价。长者2元乘车优惠变成1元优惠，优惠可以同转乘优惠、全月通连接车程75折等的优惠同时使用，但就唔适用于东铁线头等、機場快線以及港鐵接駁巴士。用感應式信用卡或者扣帳卡付錢的乘客亦都沒辦法享用優惠。六條港鐵路線，包括港島線、荃灣線以及觀塘線等等，將會加密班次，一共增加大約370班車。民陣2019年8月18日在維園舉行流水式集會，黎智英、李柱銘等7人上訴獲撤銷組織未經批准集結罪，律政司向終審法院申請上訴許可被駁回。至於被告就另一項定罪參與非法集結罪的上訴，法庭押後裁決。涉案的7人當中，李柱銘朝早又去到終審法院聽審，控辯雙方的上訴申請由中院常任法官李儀、霍兆剛和林敏看審。律政司代表在庭上面说，不需要考虑哪个人是游行的召集人，各被告有自发控制游行队伍，在队头带领和指引达到半个钟，有共同的目的，可以视为一种组织的方式。众院法官林敏汉就认为，被告或者是有带头起步的角色，不过同公安条例里面的组织的意思不同，条例是指明组织者事前需要申请和通知警方。不过律政司一方就认为这个理解或者会有漏洞，例如组织者缺席，有人自发控制游行，法律就没办法对他执法。林文翰就反驳，案中的组织者当时仍然在场，强调控制和领导不等于组织，驳回律政司的申请。上诉庭下就再处理被告一方就参与非法集结罪的上诉申请。部分被告代表律师质疑，相关罪行最高判囚5年是过于严苛，制度上有不相称以致违宪，也都会造成寒蝉效应。律政司代表就反驳，最高刑期只用在最坏的情况，法官判刑的时候有宽广的酌情权。北大屿山医院一名女病人报称，有医护在诊症期间怀疑作不恰当身体检查，据了解涉及一名医生。消息说，那名男医生被投诉为一名因为感冒到急症室求医的女病人在检查的时候触摸对方的胸部。院方就说是在上个礼拜四接到投诉，涉事的职员已经调离接触病人的临床职务。当局强调接获投诉之后一直同病人保持联络，非常重视病人安全，不会容忍职员对病人有不恰当行为，一旦发现必严肃跟进。加拿大卑斯省政府为了打击炒楼活动，计划春年起征收炒房税，在购买物业后2年内出售，可能要给最多20%税。温哥华所在的加拿大卑斯省是移民热点之一，地方政府计划推出辣椒打击投机炒楼活动。卑斯省政府星期四公布财政预算案，省长尹大伟提到新增房屋转卖税，或者叫炒房税，有待当地议会审议通过。当局计划出年1月1日开始征收炒房税，若果有人在卑斯省购置住宅物业，
无论业主是不是当地的居民，而他在一年之内出售的话，所得的利润会被当局征收多达两成的税率。到了第366日至730日，相关税率会逐步下降。举例来讲，当业主在置业18个月后，即是第548日卖楼，当局会征收一成的税率。如果业主在置业满两年之后才卖楼，就不用缴交炒房税。BC 省政府估计在征收炒房税的第一年，当局可获1100万加元的收入，第二年将会增加到4300万加元，折合近2亿5000万港元的税款。当局强调，税收会用来兴建房屋，就算业主在炒房税生效之前置业，征税措施同样适用。如果业主因为工作而搬屋、离婚、残疾或者死亡，可以获得豁免征收炒房税。BC 省财政厅长康乐尔就说，投机者涌入令到楼价上升，当地很多居民难以负担，当局有必要遏止炒楼的活动。无线电视记者朱少麟报道。俄罗斯出兵乌克兰满两年，欧美加强制裁莫斯科，俄方亦都有反制措施。美国总统拜登发声明，向俄罗斯追加超过500项新制裁，针对支持俄罗斯战争机器的实体，以及同反对派领袖纳瓦尔尼入狱有关的人，其中近100间的企业或者个人面对美方的出口限制。拜登说，实施新一轮制裁是要给俄罗斯总统普京就侵略行为付出代价，又说纳瓦尔尼上个礼拜五在狱中死亡，毫无疑问要向普京问责。欧盟就向近200间公司或者个人实施制裁，又指控他们曾经协助俄罗斯采购军火或者老大乌克兰儿童。俄方否认相关指控，又采取反制措施，包括禁止欧盟部分官员以及政客入境俄罗斯。俄罗斯总统普京说，要继续加强武装力量，推动核武现代化升级。普京趁祖国保卫者日，在首都莫斯科的无名战士墓前献花圈，缅怀在战争中阵亡的军人。对于俄罗斯出兵乌克兰满两年，普京说，参与特别军事行动的军人是为真理而战，是俄罗斯的民族英雄。又说，忠诚于祖国、保卫祖国的责任一直是俄罗斯最重要的价值观。普京强调，现代武器装备在战略核力量的份额已经达到九成半，意味绝大部分核武已经现代化，俄方将结合战斗经验，继续全面加强武装力量。